是吕哥，有一段时间没有放这个陷阱了，那这些野货又开始猖狂起来了。那今天我要放一次，看看你们有没有野货要踩中这个陷阱。在放之前，我们要对这个陷阱进行一个开关设置。这弹性是非常大的，所以还是要用点手劲，如果你放手的话，它就会自动跳上来夹住你的手。这是一座没有人住的老房子，这里面现在到处都是被那些野兽给咬烂了的门啊，包括还有一些什么木头做的那种家具都基本上被咬碎，还是去偷那些稻谷啊、粮食、玉米什么都偷来吃。我发现像这种门角下面，你看基本上已经被咬出一个大洞，可能就是这就是野兽经常出进进出出的唯一的一条入口。我现在就要在这个位置放上一个陷阱，然后我还发现一个好地方，就是这个以前是用来排水的水沟，这个水沟是通往外面去了的，那这个野兽也是经常从这里面进进出出啊，这也是主要的路径。在这个位置放上一个，绝对是稳重的，百发百中。